看情况啊。那我跟大家说一下，今天第6周了，对不对？下礼拜第7周，再过1个礼拜第8周，马上期中考了嘛。期中考不要忘记哦，我们要考2个啊，1阶跟2阶，知道吗？然后期中考以后呢，我们就跳到线性代数了。所以期中考以后，你再也没有碰到微积分了，加减乘除哦。可是没有比较简单啊，很多人举证还是学乱七八糟的。然后我们看一下，一个观念哈，一个观念，来大家看这里哦。我们现在学会哪两类的那个2阶微分方程？就我们今天早上刚考的，对不对？一个是什么？悠长系数嘛。然后叫什么？欧拉。一个是什么？那这2个方程式呢，其实它都是什么？我们在学的时候，它都等于什么？我们都等于什么？后面是什么？0，这个叫什么？这叫什么 equation？homogeneous 其实就是说，如果你照一个，你们去看你们课本哦，我们课本没有时间讲哦。其实每一本公数它都会举一个2阶微分方程的例子哦。最有名其实就是什么？振动。振动就是我们今天放一个，如果你将来有机会学振动学的话，振动学方程就是一个非常标准的2阶微分方程。它是什么东西？我今天有一个墙壁哦，然后我今天有一个弹簧，我放一个物体，这个物体呢，它有个什么？它有个阻尼啊。我们车子就是这个东西啊，知道吧？我们车子里面有那个避震器嘛，知道吧？然后质量，你有质量对吧？那你会振动。这方程式长什么样子？这方程式是 x 道加 c 道加 kx 等于多少？0。方程式看过吗？刚讲了是吧？你们刚讲了，刚才什么课？动力学啊，动力学我讲这个，刚出这个东西啊。那这个东西其实它讲的不太一样。我刚才讲的例子一样啊，这是巧合，纯属巧合。我们跟图都画的一样，就这个图而已啊。好，这个方程式呢，不要，你们课本有没有啊？你们课本有哦。来，请大家翻开课本的第150页，来，请翻150页。150页，有没有看到那个弹簧啊？150页就是那个叫做它这个少了 damping 啊，它这个少了 damping， 请看151页啊。151页就是它没有 damping 啊，就是没有避震器的啊。他就把 C 拿掉而已。那如果有 damping 的话，请你看154页，154页有没有？好，老师想跟你讲，就是说你现在要学的所谓的动力学的东西呢，我们公数里面其实都有，知道吧？那你将来就会学到它是under damping 跟 over critical damping，over damping， 知道吧？所以你避震器很紧，跟你避震器很松。你做起来感觉就不一样嘛。就现在跟你讲的是一个你们可以感受到的例子，不要只有讲数学哦，知道吧？听得懂吗？啊，这个东西因为我们没有时间跟大家讲哦，所以这东西讲，你就留给戴老师讲就好。动力学有讲嘛？现在第几章？那事实上他讲的东西就是什么？是不是就是2阶微分方程？是不是？没错嘛哈。但是老师应该不会跟你讲怎么解吧？好，那我们现在讲第2个，我们现在讲完那个homogeneous，所以今天早上考的试还 OK 吗？有没有补到？没有，看很多人还是不会写啊，怎么办？好，我们看一下，
我们现在要从什么样开始？要从那个 homogeneous 要跳到哪里？注意看哦，我们现在跳到的东西就是 non-homogeneous 啊。好，这个 homogeneous 的解是谁？这个解是谁 ？y 等于多少 ？c1 y1 多少 ？c2 y2。所以我们解之前是不是都一定有两个解，对吧？好，这个我们称为叫 YH 啊，等于多少 ？c1 y1 加到 c2 y2。所以我们花了很多时间给大家那份讲义，其实就跟你讲说你怎么去解那个 homogeneous equation 的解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好，那从现在开始我们要解什么？我们要解一个叫做 non-homogeneous 的解是什么？也就是说，从现在开始呢，我们刚才看那个弹簧是什么？它是没有外力的。从现在开始怎么样？我给它一个外力。简单来讲，比如说像地震，我们今天这个房子就是这个东西系统，知道吧？这个房子如果10层楼的话，你可以把它想成是每一层楼之间有弹簧，看你怎么模拟这个东西。你也可以把整个10层楼看成一个固体，而且跟弹簧。房子一定有它的那个弹性系数，听得懂吗？了解意思啊？所以你房子怎么模拟这件事情，其实是你有自由度，但是你模拟完之后，你当然要做实验，所以你看你的实验做出来跟你的模拟接不接近嘛？那这种模拟的方法，其实就是你们将来到毕业之后去外面上班，你慢慢要学会的，把一个系统用你的一些方式来把它模拟。好，那你们讲的画图啊，或是做分析，一直在做这件事情，听懂吗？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从现在开始要讲这个东西哦。那这个东西呢，我们称为叫什么？我刚才称为叫什么？这个叫做non 什么 homogeneous equation， 多一个 non， 多一个 non 呢是什么意思？就是你有什么？你有外力。那有外力跟没有外力有什么差别？简单来讲，假设我今天有个吊桥，上面没有人在那边晃，就是什么？有没有外力？没有。可是我今天上面有一些人在那边走路的时候，走路就会震动嘛，这时候就是什么？你给他外力，这时候就怎么样？就是你有给他这个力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吗？好，那这个解呢？它的解是什么？它的解我们称为叫 total 哦 ，total。那这个 total 的解是叫什么 ？total 的解呢，我们称为叫什么 ？total 就变成什么？我们称为叫 YH 叫什么 ？YP 为什么？当你有一个非零的外力的时候呢，它的解叫什么？它的解叫做 particular solution， 我们称为叫做特殊什么？特殊解，知道吗？我们称为你可以简称叫特解 ，particular 特别解。然后这个我们称为叫奇解，好 ，homogeneous 我们称为叫奇解，这个我们称为叫奇解。所以你会有个奇解跟特解哈。那奇解我已经教大家了，就是我们跟之前给你那份讲义呢，就是教大家奇解。那今天这份讲义呢，教大家就是什么？就是教特解。从现在开始，这东西是特解。然后你会注意到假设我今天考你一个方程式，考你一个这样的方程式哦，它的解是什么？它的解等于什么？奇解加什么？特解。所以我实际上考你的时候，我今天考你的东西，我期中考怎么考你？我只要考你一个这种方程式就好，你是要先给我奇解，我再给我特解，听得懂吗？再讲一次，也就是说我考你的时候，我会不会考后面不等于零？后面等于零？我绝对不会考这种题目啊，这种题目太简单了。但如果考的话，就是送分题，知道吧？那我们现在要讲，就是从现在开始我们要讲特解。我给你的讲义里面其实有讲，这边有，你们看一下那个中文字啊。这个特解的方法有几种？特解的方法事实上有好多种哦。特解的方法呢，我们这个课本会教2种。好，现在开始要讲特解。特解哪2种？代替什么？代替什么？系数。另外一个是什么？参数什么？参数变异，知道吗？好，那
今年我想教你们，我可能会录影片给你啊。那这个是选择，你想学就学，不想学就不要学，没关系，那个我不会考。如果你想学，你可以学啊。这个我们就叫逆运算子啊。好，这个东西叫逆运算子，这是 optional， 这个大部分的公数课本都没有讲，补习班会教，补习班教的原因是它很快，但是补习班教大部分都没有学好，所以都乱用哦。我改过那个研究所考卷都是这样子，去外面补习都不知道在学什么，那乱学一通。好，所以这个概率基础是我们今天要讲的，我们会从今天讲，然后讲到下个礼拜一。那下个礼拜一我们会把这两个讲完啊。讲不完的话，下礼拜四，所以原则上我们在下礼拜四我们全部都上完了，听懂吗？我们大概是进度全部都上完了，所以我们这门课一定可以如期讲完，这个期中考点绝对没有问题啊。那概率系数法呢很简单，记住个观念啊，记住个口诀，记住这句话，求什么？求 YP 前生什么？先求什么 ？YH。好 ，YP 跟 YH 有什么差别？这个什么？没有什么？没有积分什么？常数。然后这个什么？这个是有积分什么？常数，知道吗？所以你的 YP 有没有积分常数？有没有 ？YP 有没有积分常数 ？YP 有没有积分常数？没有哦，记住 YP 没有积分常数，可是 YH 有没有 ？YH 有 ，YH 有，而且有几个？二阶的话几个？二阶的话几个？三阶呢？3个。可是 YP 有没有？没有 ，YP 就是没有积分常数，它就是一个定数哦。好，那这个题目呢，我们现在讲的东西，请你放在课本的哪里？来，放在课本的。我讲的比课本难哦，所以我的会理课本一定会有，课本讲的都很简单啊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请翻开课本的哪一页？现在讲的是3之几啊？3之4，请看3之4，125页。3之4的英文名字叫什么？英文名字叫什么？3之4英文名字叫什么？3之4翻到125，125，来翻开125。3之4英文名字叫什么什么 ？determine， 然后呢后面的字叫什么 ？coefficient 是什么意思？系数。coefficient 就是系数，知道吧？什么叫 determine？ 决定，对不对？那什么叫 undetermined？ 就是还没决定，其实中文英文就叫待定，知道吧？待定。好，这个方法非常简单啊。这个方法为什么非常简单？这个方法其实就是简单来讲，我们可以把它翻成中文哦。什么叫概率系数法？其实就是一个叫代入法。好，那参数变异呢？这是什么？需要什么？需要积分。所以你们二阶有两个地方需要碰到积分。二阶哪两个地方碰到积分？一个是降阶，一个是什么？参数变异。参数变异今天不会讲，所以不用理它。这个我们下礼拜再说。我们现在讲概率系数英文叫什么 ？Undetermined coefficient。好，这个方法有什么特征？很简单啊，很简单。好，我们如果向上方程式要求 YH 的时候，我们怎么办？我们是不是先把它遮住，对不对？这个东西你们今天是不是学过？然后这个东西找什么东西？是找那两个公式表。因为反正你们现在会的方程式只有哪2类？不是常系数就是谁？欧拉。所以你放心好，没有其他的，其他的绝对不会考你，你也不会写。那其他的方程式都非常多，在课本哪里？课本的后面。要学其他的课本还要学什么？还要学2、3、4章哦。其实后面还有很多4、5章，他还要再讲其他方程式。这是补习班会教你们的，我们不会教你，因为我们没有时间哦。其实是很想教，也许应该开什么中等公数再继续讲下去哦，知道？还有很多方程式，他还没有很多方程式那个他没有教到，像那个我们常用到的叫 Bessel function， 什么时候用到 Bessel function？ 我们在解圆柱热传的时候需要用到。
然后我们还觉得 Legendre function， 就很多方程式都会用到，其实它没有很难，但是它就是我们没有办法在这个地方讲。那我们现在讲这个特解意义是什么？特解意义就是说，当我今天这个方程式的系统，它不是只有放在那里哦。我稍微跟大家讲阿香的物理意义哦。当后面这个东西等于0的时候，是相当于什么？相当于你有一个吊桥，有没有？你有一个桥，你现在有一个桥哈，在那个地方，你把它吊起来。这个桥呢，上面没有人走，可是它有没有它自己的自然频率？有没有？有啊。任何系统，包括这栋建筑物，101大楼，只要你盖好了，你没有任何外力，它有它自己的系统的自然频率，听得懂吗？那个自然频率呢，就是什么？就是我们讲的这边等怎么样？等于0，对不对？这样你了解吧？可是如果今天不幸来个地震，来个强风，这个强风给它一个什么？给它一个外力，这个就是什么？我们开始在震这个系统，这样听得懂吗？这样了解吧？所以我们现在讲的东西，大家可以把你们接下来上的动力学东西可以连在一起哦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看怎么讲哦。我这句话我们先记起来。求 YP 前先求什么？先求 YH， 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一般来讲，我们可以考你的 YP 呢，或者我们可以考你的 FX 呢，非常的有限，就不外乎3大类。哪3大类？那个指数、多项式，还有什么 sin cosine， 听懂吗？再讲一次，指数、多项式、sin cosine， 请翻开你课本的先翻开。好，129页，先翻129页，看那个表。课本用 GX 哦，请不要管那个，那只是符号而已哦。课本是用 GX， 我用 FX， 然后那个一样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我们现在看这边有课本有几个例子，1到什么？1到12，对不对？好，第一个1是什么？请问1是属于哪一类？指数还是多项式？还是sin cosine？其实哦，它答案有2个哦，它可以是指数，为什么？1的0x 可不可以？多项式可不可以？可以，常数懂吗？所以我为什么讲这个？我讲这个原因是因为当你学到逆运算子的时候，好，我一直很想教，可是我一直没有时间教。今年看大家学习风气不错，我决定教你们，可是我可能会我用讲义方式录给你们看啊。你们将来学到逆运算子的时候，就可以想，那我常数要用什么？我常数是要用指数还是要多项式？其实这时候就用指数就可以了。1的什么？0x，a 带什么 ？a 带0就可以了，听得懂吗？好，我们来看第一个是什么？常数，对不对？第二个是什么？5x 加 7是什么？多项式。第3个呢？第4个呢？第5个呢 ？sin。第6个呢？第7个呢？指数。第8个，好，从第2个以下注意看啊。第8个是什么？多项式乘以什么？指数。第9个呢？多项式乘以什么？指数。第10个呢？指数乘以什么 ？sin。第11个，多项式乘以什么 ？sin。第12个，多项式乘以指数乘以 cos。所以课本的最难大概就第12题。好，这样了解吧？好，这个东西先讲，连大家讲说，我一次把这12题全部给你讲一遍哦，因为我跟你讲的是一个规则，然后我给你的题目，我给你后面那个讲义是最难的，那个绝对比课本难。所有东西你会，课本一定会哦，注意听。我们有3类，对不对？3类是哪3类？再讲一次，指数、多项式，还有什么 sin cosine。这3个东西它都有一个准则，什么准则？第一个就是说，如果你是指数的话，你怎么做？照写。看我的讲义啊，我的讲义里面的那个黑体字哦，不是这个，前面这里。我讲义里面有没有准则？有没有？那个黑体字有没有？我看一下。多项式的话呢，我们先看我课本的话，那个我就先讲多项式好。第一个的话就是多项式呢，我的口诀是补齐哦。这里有几个口诀，第一个是什么？多项式补齐。好，我等一下会讲什么叫多项式补齐的意思啊。什么叫补齐？假设我今天给你个 x 平方，对不对？我今天答案是给 x 平方，课本是没有 x 平方。课本的第几题是 x 平方？没关系。好，我们先看 x 平方。x 平如果是写 x 平方的时候呢，什么叫补齐？
一个多项式完整式应该先写什么 ？a 到 a 加什么 ？bx 加 c 什么 x 平方。你多项式是应该要有常数项、一次项跟二次项，这是叫补齐，懂不懂？所以你今天如果只给了二次项，这东西要不要给？要。那为什么要这样给？因为你如果这个地方是二次项的时候，你微分一次变几次？一次嘛。微分两次能变什么？常数。所以这两次都有了。这样听得懂啊？听不听得懂？所以我讲这个原因就是为什么这方式是补齐？因为我今天是244的时候，我微分一次，我这边不是微分一次吗？这边是不是微分一次？2次变几次？一次，再微分两次呢，变什么？常数。所以我就这样写，知道了？这叫多项式补齐。然后第二个呢，我讲义上面怎么写？第二个的话，那个sin cos 呢成双哈，我上面叫sin cos 成双，这我自己写的，这个没有抄人家的。sin 的话 cos 是成双，何谓要成双？如果你今天有 sin， 你如果今天是 cos 2x， 对不对？2x3你写什么 ？a 到 cos 3x 加到 b 到 sin 2x， 为什么？你有了 cos 会不会变 sin？ 微分一次变什么 sin？ 啊，你有了 sin 微分一次变什么 cos？ 再微分第二次呢，会变回来了，对吧？所以你只要你有 sin， 就一定是写两个，所以两出现一次，两个一起出现，这样听得懂啊？这个口诀很简单嘛，有在听啊？有没有在听后面的？第三个是什么？指数对不对？1的 ax 怎么写？直接就写1的 ax， 就照写就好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的 exponential， 不然我几次都是变指数嘛，听得懂吗？好，这三个原则都会了，接下来就是什么？好好写，好好写，知道吧？那好好写这件事情简不简单？其实很简单嘛。为什么？前面课本给你的几个范例呢，前面10几题都很简单，就是什么叫单独出现？单独出现简不简单？单独出现照这个原则写就好了。好，你们等一下要做什么事情？等一下是翻开你们的后面这个讲义啊，这张把它翻开，把那个 YP 呢用手什么？用张纸把它遮住。你练习看你能不能写，把 YP 写出来。你看你写跟那个答案一不一样？这是你今天要做的这件事情，把 YP 遮起来，不要用手看，然后你自己练习看看。然后我们接下来看这个准则做完之后呢，什么地方比较难？什么地方比较难？相什么？相乘，对不对？相加简不简单？相加简单，照加起来就好。问题是什么？问题是相乘，相乘就比较难。请问你刚才讲的课本那12个范例，哪几个是相乘的？请你告诉我。后面几个？后面4个。后面4个吧。所以后面4个是难题，其他前面都很简单。来，你们现在，那你要问他常数呢？常数就直接写常数就好了，是吧？拿同学来，你们现在所有的人哈，所有的人拿一张纸有没有？把课本的那个129页那个表有没有？你们现在开始写1到9， 1到7好了，写1到7，请你把1到7自己用手把它遮起来，自己下一次再开始写。听懂我意思吗？课本那个表1到7，你把那个答案遮起来，你现在开始写1到7，要我刚才口诀写，刚才开始写，这样开始。对，你自己写写看，你不要看答案，你就可以写写看，看你刚才跟答案。我的意思就是说，我刚才跟你讲这3个原则之后，你能不能把它写出来？写一个课本1到7就好吧，课本把那个答案遮起来，你不要看那个答案。如果你这个东西你会，你错也没关系。你错没关系，知道吗？错没关系，告诉我什么地方做错了，好不好？现在就有7题，我没叫你写，我是叫你写而已。你写出来跟课本，你练习把课本那个遮起来，课本那个遮起来，你写写看，1到7题，7题而已，给你3分钟，给你3分钟，自己写写看，好不好？这个很重要，你这个不练习，数学没有什么，就是多练习，拼命写，拼命写，你写写看。你写写看，自己写写看。你看什么地方不懂，不懂再跟我讲。你先写1到7题。你写完之后呢，你跟答案旁边答案对对看，你就可以说，我答案跟他答案一样，不是我的答案为什么跟他答案不一样？
我相信一到7应该都会写，应该都很简单，因为那机器是标准题啊，它没有什么学问，你们可以讨论没关系。可是我希望你们都写啊，不会有人带课本吧？就是3个没带课本，有，确认一下。125页，你的课本，要去哪？没有课本，都没有课本，没带，这么巧。哎，怎样？哪一个？没有猪直接跳1啊？他不喜欢猪啊。那个符号没有什么的，有可能有原因啊，有可能有原因啊。我不知道他怎么没写猪啊。好，我们大家都写完了吗？大家可以吗？写完了没？好，你们前面1到7是不是觉得没问题很简单？对。记住哦，这叫什么？这叫做标准题。标准题这种就是它只给1种的哦，这个没什么好教的，因为我觉得你只要口诀会，课本其实也有口诀的，课本口诀在哪里？课本我不知道放在哪里，我没有实际看课本，我都用自己的方式教嘛。好，大家这样听得懂哈？同学，第一个，我再讲一次，课本那个答案怎么来，你现在知道了哈，这是重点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现在开始来讲8、9、10、11、12，注意听哦，这是重点，开始听8、9、10、11、12。这个基本题你们应该都会，因为我觉得这很简单。可是比较有问题的是什么？有问题是相乘，这个会有问题，这个你不见得看得懂。我现在跟你讲怎么做，好不好？注意听我，跟我讲，好吧？好，我们来看第8题。第8题它的题目是什么？第8题题目是什么？9x 不对，不是吧？哦好，第8题是9x 减2乘以什么？9对吧？然后1的多少？5x 是吧？好，这是第9题。好，注意听哦，来注意听。现在注意看这里哦。现在这个当然是比较难的题目，就是我会觉得会有问题都是相乘的，相加各个单项，我已经跟你讲口诀那个没有问题。所以你刚刚1到7题这样练习下来，应该可以知道这种题目该怎么做，对吧？我等一下后面跟你讲，我们一步一步来。这个地方它几个种类，一个是什么？多项什么？多项式，另外一个是什么？指数。一个原则，把我的什么？把我刚才讲的原则通通放进来。我刚才怎么说？多项式是怎么样？这是补齐，这个是刚好都是齐的，所以这是什么 ？A 多少？我先写常数啊 ，A 加多少 ？BS 可不可以？好，谁打电话给我？对，都在那个站那里。是让你现在过去，你过去跟我们这样。不会，他现在只是在检查，因为校我校长拿过去，家长拿过去，你现在过去找这不算了。说的呀，OK， 好 OK， 我知道。OK， 好。我现在上过这那个礼拜，今天礼拜4啊，后天那个校庆，对，今天下午要预演，对不对？这边有没有要演讲的？没有，下午要校庆要预演啊，因为今年要颁给那个代政务代社长，大家知道代长吗？好，他们都叫好喊都叫他代长啊，代长。他那个，因为他那天礼拜6，他会有个影片要播放，他在红海。他现在社长是每天工作18个小时啊，没有支薪，跟员工住在一起，每天挤他们的车子。他们下午不赚钱，他绝对不会领1毛钱的，知道意思吗？下午，我跟你讲，让日本人、让台湾人管是非常不容易的，懂吗？你们不知道，日本自尊心非常强的。他们你要有外国人带他们你没有本事，他们不会服你的。在日本其实就是这样子，
所以你们要有本事啊！亚洲看得出来啦，日本人，你不知道日本人超麻烦的。你们星期六那个有那个横手式啊，那横手式会来嘛？他们那个有办那个炒面，他们为这件事情之前已经来过学校，跟我们讨论过一些细节的东西。他们做事情日本做事情是非常小心的，大部分就是这样子，知道吧？多学着点啊！好，来，大家看这里，来，这一题的话怎么样？多项式，对不对？来，注意看这里，这个的话一般写是不是应该写什么？注意看，同学注意听，不要讲话，是不是应该写这样子？对吧？是不是？可是这时候我的 C 可以省略，为什么？我的 C 为什么可以省略？我现在跟你讲，我的 C 为什么可以省略？因为你现在乘开变成什么？注意听，注意听，注意听。我是不是可以把它叫做 A star， 可以把它叫做 B star， 懂意思吧？它常数乘常数还是常数？所以我这个是不是可以不用写？课本是不是这样写？课本是不是只有讲常数而已？是不是？懂了没？怎么来知道了吗？你们要知道怎么来，你们要自己学到把课本那个写出来，听得懂吗？会不会啊？好，下一个比较难，第10题怎么样？写给我。第10题是什么？第10题是什么？第10题比较难。第10题是什么？是9还是10？刚才第8题了，好，第8，然后第9题呢？很平常吧？好，这里有意思啊，注意看这里，来，我们看这里，这里跟刚才不一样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哪一个？多项式。好，我怎么讲？多项式要怎样？好，注意看 ，A 多少？没错吧？我要不要写个 D？ 不用，你刚才的例子知道了吧？听得懂哦？不要装懂哦。会不会？课本是不是这样写？课本是不是这样写？知道怎么来了吗？啊，这东西没跟你讲，你怎么会呢？来第10题，第10题来。1的什么？来。sin 的是吧？4x。好。我sin怎么说？我sin怎么说 ？A 多少？原来这个应该大家写个7，可是我们都知道不用了嘛。答案是不是这样子？是不是啊？好，那11题你们自己练习一下，开始把它遮起来，开始写，来写11题给我看，快开始写11题，写11题，验证一下，有11题写对，大家就可以了。11题写错的话举手。11题把答案遮起来，自己写写看，开始写11题，可以。那写出来会算错吗？什么意思？就是把那个多的写上去。不会，可是你这样你有什么问题，你知道吗？你如果这边没有合并，来，刚才有同学问我讲，那我来，同学问一个问题，来，同学这里，看这里来，有时候有人停下来看我这里啊。同学问一个问题，我如果这样写可不可以？可以。可是如果说你没有把它合并变成 A、C、B、C， 请问这个几个参数？几个变数？几个未知数？3个。这个几个？这个几个？2个，哪个比较简单？对，懂意思吧？你算的时候，你多有没有关系？理论上没有关系，可是你一个懂，你给自己找麻烦而已，比较不好算，懂吗？你没有错，听懂吗？观念上是这样，可以吧？可以吗？开始算11题，算11题。你们可以由繁到什么？由繁再化简，反正可以把它整合成一个简单的。重要的是自己要写出来，11题自己写写看，11题自己写写看，11题写写看，11题，请说。那个第10题的那个是cos 3x还是4啊？哦，对不起，写错了。好，你有在注意看，没有在睡觉。答，没错吧？还有没有谁？有没有问题？
那个11题写了吗？11题是什么？11、12很难，知道吗？下一个12题呢？哦，12题最难。好了，我们看这2题哦。快要下课了。我今天讲的东西叫基本款，知道吗？我礼拜一讲的叫做加强版的哦。我们现在还没有讲到 YH， 知道吗？我们现在只讲到 YP 而已，那没关系。我现在礼拜一再跟你讲，我再把讲义再给你好好讲一遍。然后我们看这里，同学看只有这里啊。我讲过，你把它分开看，多项式是什么？5、7岁是什么 ？A 加多少？好，你就先这样做没关系。这个呢，就直接写 D 多少？这样可不可以？可以，先就这样写。我不知道课本是不是这样写，我没关系。做完什么？做完事你就把它展开，展开之后怎么样？合并，听懂不懂？你可能那时候你的 AD 可能就是一个参数哦，因为你这样写的话，请问你有几个变数？你有几个？5个。课本几个？6个。课本6个，真的假的？他把 K 跟 sin 我觉得我觉得他那样写没有比较好，是差不多吧？其实我那样写应该一样嘛，对不对？是不是一样的？是不是一样？一样还是不一样？其实是一样的啦，但是哪个比较好理解？这个比较好理解吧？听得懂啊？来，你们这个要试试看吗？好，不要我自己算好了，自己看哦。这是最难的题，看这一题，这题是最难的哦。为什么？又有多项式，又有什么指数，又有什么sin cos，听我讲，看我怎么写啊。来，多项式怎么样 ？A 加多少？好，这个照写，因为我知道我在写那个其实是一样的嘛，前面就不写，对不对？这个呢？好，几个？课本几个？课本是4个嘛？是不是跟我写的一样？跟我写一样吗？你们会了吗？懂不懂？懂啊！所以那个表怎么写？会写的嘛？会不会写？回去，这个现在我要考试了，下礼拜是要考试了。回去的时候呢，来，同学请翻看你的作业，翻看你的作业，1到26题啊，你就写一半好，你就写奇数题好了，1、3、5、7、9，然后你就要写到，你只要把那个题，把那个什么，把那个 YP 形式写出来就好，好不好？可不可以？可以吗？练习一下。那我今天只是教你说课本写那个表，我希望你今天听完这堂课之后，你可以照我的方式把那个表写出来，这是成功第一步，知道吧？这成功第一步，听懂吗？听懂不懂？如果你这个都不写的话，那我真的没办法，不知道怎么办。干嘛拍？你没有课本啊？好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我眼睛闭一下就5分钟。然后你们现在开始写，现在开始写1到10题好不好？我要点名，现在开始写1到10题，现在开始直接写作业，不要浪费时间。来，现在开始写1到10题，开始写，拿纸出来写。1到10都很简单啊，1到10。其实你们应该写后面的，你知道吗？1到10都非常简单，应该写1到10。先写1到10，谢谢。第一题就 A、B 就很简单，开始写，快点开始写。你能写几，赶快写，赶快写。我会给你们答案，快点。这都是下礼拜4的考题啊，你们赶快写啊。当然要把它算出来。那是礼拜1的事情。我今天先讲这个，我们一步一步来，好不好？我们一步一步来。
我一个有时间点，你们赶快写，你们开始写1到16题，应该很快。那个一题我没有叫你算，只让你写而已啊。你先写啊，你自己写在那上，直接写上面没关系，我会给你解答，我会给你解答。快点，你们赶快写一写。你们把今天学到哪练习看看啊。如果比较厉害的，可以从后面写回来，从26写回来，26很难，从26写回来可以。请问今天刚才讲的都听得懂哈？听不懂？听不懂的不问呢？你要教他这，你教他一下。我不会先进。你们赶快写一下，赶快写。你没有带那个课本？你呢？你们两个借他一本。这两个没事做，不知道干嘛。要记得还人家。你们赶快写。好难。132。那个想要挑战自己的，是从后面写回来啊，从26写回来，26往前写，26、25、24、23。你不要忘记了，你现在只有写出来，我没叫你算哦。你想要算就头痛了，对不对？对。那是明天的，那是你下礼拜一的事情。我只给你1/3的分数哦。你不能只会这样子啊，所以我才要教你们那个逆运算子，知道吧？当然你这个方法会，你学逆运算子就，不过逆算子比较复杂，不见得每个都学得会哦。什么东西？加减那个没有差，因为你不要忘记你是给常数，所以常数里面上面有分正负的，听得懂吗？你今天是 ax 加 b， 没有人说 a 是正的 ，b 是负的，所以这个加减没有影响。你们现在不写哦，到时候考试不会还是你们，不要在那边偷懒哦。好，现在几分？还有4分钟。黄明星、陈柏任、杨俊明、郑君子 ，OK， 王俊伟、周鼎、庄宏儒，请假的，张凯翔、杨宏斌、郝真。各位一，赖伟一，看错了。吴立宏、林奇伟、王子维、吴冠贤、杨海成、张硕成、黄辉文、黄文宇、肖凯辉、肖凯辉有来吗？君，哦，看错了，君呢？陈彦博，陈彦博来吗？不要吵，不要吵。王一翔，何玉文，黄宏明，张梦洁，罗世国，陈汉祥。陈汉祥在吗？陈柏翰，何坤宏，杜启威，何传伟，林承生，姚方平，
病假，病假。哦，我知道。一定是你传染的。黄林杨瑞，听说好像去那个树林感染了这样。王浩宇，而且都陈立航，都女生中。孙海涵，李玉成，陈正德，啊，张金泰，黄子阳，陈柏宇，吴东亮，你们怎么谈得那么高兴啊？王杰，董俊伟，黄俊伟在吗？董思琪，魏于成，张明丽没来，李宗玉，谢梦勋，林灿瑞，刘宇轩，魏宥嘉，张祖凯，陈立伟，张朝胜，梁成儒，叶丽敏，张佑豪，邱国燕，何俊远，洪亚涵，这两个来上课是吧？刘宗宪，王培宇，吴子杰有没有来？钟定伟，不要讲话，要点一次啊。周鸿儒、劳方婷、张美丽、白雅涵。同学，你们来走之前啊，所有的人写那个第22题，写22题对不对？写22题。22题是6x乘以什么？6x乘以什么？1有什么？怎么写？答案哪个？A 加多少？乘以什么？简单吧？简单。好像我觉得你们课本题目比他那个范例简单多了哦。好，没有问题。这些题目呢，我跟你讲，我的讲义呢，我的讲义比较难多了。我的讲义在不在？回去的时候把我的讲义练习写看。大概写1到10题吧，写看，好不好？好，下课，你可以下课。